有很多老铁都有一个川崎 H2 的梦想，但是它的售价却让我们望而却步。不妨您看一下我身边这台国产 H2，它拥有一个酷似进口 H2 的外观，搭载一颗维森克400cc双缸水冷发动机，而它的售价仅需1个小多。来看一下配置，大灯原厂标配双透镜大灯，带白色日行灯眉，看一下灯光效果。前液压正自减震，双碟刹、双卡钳，前后一体式铝合金脚踏，加粗后平插，双尾排4出孔排气，个性十足。油箱容量为18升，一箱油续航里程400公里左右。原厂带双闪开关，带 USB 手机充电接口，超大的液晶加机械组合仪表。有喜欢这款车型的老铁，可以点击下方小黄车联系在线客服，也可以晚上8点钟进来看我直播。最后来听下声浪，颜色版花都支持免费定做。